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白话文史栏目，我是栏目主播糖糖，创作不易。如果您觉得本栏目还不错，麻烦您按一下屏幕右下角的订阅按钮，您的支持是我们继续创作的动力，谢谢。三国是我国历史上一段非常精彩的时期，当时战争不断，英雄辈出，许多战役惊心动魄，让人热血沸腾，一伙热泪盈眶。话说三国时期，中原地区大致可分为九州，九州分别为荆州、益州、幽州、渝州、扬州、青州、徐州、凉州、兖州，而安徽省大多数地域在三国时期则属于扬州管辖范围。现代的安徽省淮南市寿县在三国时期名为寿春，最开始此地为诸侯袁术的根据地，随袁术势力衰退后不久被曹操所灭，寿春则归其所占据。即使历史上三国时期不存在安徽省这个政治和行政区划概念，但在学者研究三国时期各地区行政区划的基础上，不难发现半部安徽史就是一部三国史，是有一定依据的。这种说法并非空穴来风，其中不乏一定道理和存在着一些历史依据。我们首先需要明确的是，现代安徽省所在的地理位置早在三国时期则分别属于多个地区，从其他地理位置上看较为靠中，连接南北地区，无论现在还是在当时历史时期都有着重要的战略地位，在交通、河运、漕运上有着独特地位。经历东汉末年即进入了三国时期，东汉末年可谓是皇室权力衰微，各方诸侯纷纷割据，汉帝早已成为傀儡，名存实亡。其中在如今安徽地区爆发过多次战役，首先是诸侯袁术割据占领在淮南地区，曹操和袁术之间的斗争都围绕着淮南地区，为此爆发了多次战争。自曹操将袁术打败并夺取淮南后，便以此为跳板向南方地区进军，后又与东吴在今合法地区发生争夺。三国末年，司马家族对魏国政权已经实现了控制，在此时淮南地区则爆发了反对司马家族的战争，司马家族势力在寿县地区与当地地方势力爆发战争。正所谓时势造英雄，许多能人志士应运而生，在战乱的大背景下也产生了许多武将以及军师谋士，正是这些英雄推动了历史的发展。其实所谓一部三国史半部安徽史的说法要从两个方面来说起，其一，诞生在安徽的三国人物为数众多，其二，发生在安徽的三国故事数不胜数。接下来我们先说说其一，东汉末年天下大乱，混乱的时局催生出了许多英雄，而曹操就是其中最突出的一位。相比于汝南袁氏、颍川荀氏等名门望族的子弟，曹操尽管有一个靠买官当上太尉的父亲曹嵩，但并没有从中获得太多好处。奸臣董卓进京之后，曹操回到家乡招募义军准备讨伐，而他的家乡正是如今位于安徽省亳州市一带的沛国谯县。众所周知，曹操以个性多疑著称，为了增加自己的安全感，他便重用了许多来自曹氏家族和世交夏侯家族的人才，如大名鼎鼎的曹仁、曹洪、夏侯惇、夏侯渊等等。因为曹家和夏侯家都是根植于谯县的当地大家族，这些人才放到如今自然也就通通成了安徽人。谯县在东汉末年还出过不少重要人才，其中最著名的一位当属神医华佗，他精通医术，妙手仁心，因此一直受到后人尊敬，甚至罗贯中还在《三国演义》中虚构了一段他为关羽刮骨疗毒的剧情。另外一位便是曹操帐下有着虎痴美誉的猛将许褚，在历史上许褚曾多次护曹操周全，甚至凭借瞪眼就吓退了甭想靠武力偷袭曹操的马超。仅在曹魏阵营当中，来自安徽的人才便如此众多，而三国时期虎踞东南的东吴阵营中也同样有不少安徽人。首先不得不提到的就是先协助孙策打下江东基业，又为孙权效力巩固了政权稳定的周瑜。有着美洲狼之称的周瑜生于庐江郡舒县，也就是如今安徽庐江县西南部。周瑜英年早逝后生于临淮郡东城县，也就是今安徽省滁州市定远县一带的鲁肃成为了其接班人。鲁肃为东吴鞠躬尽瘁，而孙权也给予了他此天以卿赐我也的评价。鲁肃去世后，吕蒙代替其成为都督，
他策划并实施了偷袭关羽夺回荆州的作战行动，帮助东吴实现了全据长江的目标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吕蒙生于汝南郡阜碑县，位于今安徽省阜南县一带，人们常把周瑜、鲁肃、吕蒙、孙逊统称为东吴四都督。这四个人中三个都出生安徽，可谓非常有趣。而且正是生于安徽的周瑜、鲁肃二人力排众议，主张与曹操作战，才有了后来赤壁之战孙刘联军大胜，也才有了后来三分天下格局的形成。不止这三位智囊，东吴阵营里的周泰、陈武、蒋钦、丁奉等武将也尽是安徽人士。如此看来，曹魏东吴蜀汉三大阵营中就只有蜀汉没有安徽出身的重要人物了。不可否认的是，上面提到的这些人物确实对三国历史的走向起到了很大的影响。接下来再说说发生在安徽的著名三国事件。如今安徽省的省会是合肥，而早在三国时期，它便已经成为吸引天下目光的战略要地了。对于曹魏而言，合肥是阻挡东吴北伐的前哨站，而东吴也一直想要拿下它，作为自己进可攻退可守的桥头堡。总体而言，魏吴光是为了合肥就先后展开了六次冲突，其中第二次便是因为张辽率领800勇士冲击孙权10万人马，逼得后者无奈退兵而名扬天下。除了合肥，濡须口也是频频引得魏吴交战的要地。濡须口位于庐江郡境内，是由巢湖进入长江的重要关口，如果曹魏将其控制，就能够更加容易地发动南征。深知这一点的孙权一直十分注重濡须口防御工事的修建，即使如此，在先后四次濡须之战中，曹魏还是曾经获得胜利，逼得东吴撤军求和。现今的安徽省在三国时期主要还是被东吴和魏国所覆盖，所以安徽地区大量的人才几乎都被魏国和吴国所吸收。蜀国在偏远的西部地区，因为当时的交通肯定不及现在的发达，路途较为遥远，蜀国对安徽地区人才吸收相对较少，也是在情理之中。虽然根据史料难以查明，但也有很多文武之士为蜀汉政权添砖加瓦，极大地推动其稳定与发展。总的来说，三国时期不管是曹魏还是东吴，都重用了大量来自安徽的人才，甚至枭雄曹操本人就是安徽人。另外，安徽境内的合肥、濡须等地也是三国时期的重要战场，在那里发生过许许多多的故事，因此一部三国史半部安徽史的说法虽然有些夸张，但也是有一定依据的。如果您觉得本期节目还不错，请您别忘了按一下屏幕右下角的订阅按钮，方便下次给您带来更加精彩的节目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下期节目再见。